这种美的的老空调啊，20多年了。然后加氟啊，很多人不知道怎么加，就是老的维修工可能遇到过啊。它的脚阀是这种的啊，锥形的，高低压都有加氟口，但是它这个加氟口是没有顶针的啊，没有顶针的，所以很多人我想加氟加不进去。今天正好有一台要加氟，就跟大家说一下这个玩意儿怎么往里加氟啊。来，先把边帽拧开。这种空调加氟挺费劲的啊，特别别扭啊。现在就是拧开的状态，加氟口在这个地方啊，加氟口这里边没有顶针，没有顶针，很多人会说没有顶针怎么加氟啊，或者为什么它不漏氟啊？它这个是受这个阀控制的，这个加氟的原理啊，跟冷库是一样的啊。这个阀门啊，开到最大，就把加氟口给锁止了，就是氟就关闭了啊。如果要加氟的时候啊，首先要把加氟表接头拧上，拧上以后把这个阀门往里面关一点点啊，就顺时针往里关一点点，这个阀就打开了。这个时候这个氟啊就能加进去。如果全部关死的话，就和空调一样了，就是脚阀整个关闭，这个阀就是这个帽卸下来以后就不漏氟了。就是收氟的时候要把它全部关闭。像加氟的时候，就是先把管拧上，把这个阀门往里关一点点，它俩就导通了。如果全部打开的话，全部打开就是关闭啊，这个地方加氟是加不进去的。这一点很多啊，新的维修工他没见过这种，所以他不知道怎么加。这种脚阀也是比较耐用的，一般不会坏。接上表以后啊，把这个表阀门关闭，然后开这个阀门，开阀门，开阀门什么时候啊？这个表起来了，就说明检测到里边压力了。这个时候加氟口就和这个加氟管通了啊，这个时候就可以加氟了。哎，先排一下空，排一下管路中空气啊，排完以后接上氟。这个老空调啊，98年的，23年了，效果特别好啊，大金的压缩机，也不坏，从来不坏啊。第一次加氟，启动了。现在氟就加完了，加完氟以后啊，大家先别着急拧这个加氟表的头啊，先要把这个阀逆时针拧啊，拧到最大拧不动了，就是全部松开的状态。这个时候，这个加氟口就关闭了啊。给大家演示一下，这样啊，这样。往回撤，现在往回撤啊！现在已经拧不动了啊，拧不动了，拧不动了以后，现在它两个就关闭了。这个时候就可以把这个加氟头，就可以拧下来了，这样整个加氟过程就完成了啊。好了，本期视频就和大家分享到这里，喜欢的朋友请点击关注转发，咱们下期再见。